禁止废话。人民币到底都是用什么做的？用 95% 的棉花，加上 3% 的特种木浆和 2% 的化工材料而成的。你知道世界上最有钱的银行是哪个吗？中国工商银行，总资产42万亿，是整个中国 GDP 的 35%。 为什么拆迁的拆字要画一个圆圈？防止被人篡改，在前面写个不字。飞行员跳伞的时候为什么不能射杀？一是出于人道主义，二是在二战时期，飞行员大部分是贵族子弟，要是得罪了这群人，后面的麻烦可就大了。你知道一见钟情有多快吗？ 0.3 秒。火葬场尸油是如何处理的？都烧成灰了，哪里还有油？世界上最高的旗杆有多高，你知道吗？埃及的旗杆高度超过了200米。你知道全国各省的男性平均身高是多少吗？最低的是广西省平均 168.9 厘米，最高的是山东省平均 175.4 厘米。为什么在挪威的国王护卫队里有一只企鹅？因为在1961年，他们的国王喜欢企鹅，便决定选一只作为军事吉祥物。截止到2016年，最早的那只企鹅的三世已经晋升为了准将，一般的士兵见到他还需要行礼。古代的女子多久才会洗一次澡呢？普通女子一个月洗一次，冬季两个月洗一次，皇宫女子基本上三天洗一次。皇上的宠妃每天一洗也是平常事。在野外竹子为什么会自己动？因为在这里的地下有竹鼠在挑选竹子。兵马俑居然也有假的？有，骗子自己建了个假的兵马俑，还在火车站拉客，甚至还仿造了火车站，去兵马俑的有五路公交，连司机和售票员都有统一制服。解放军的部队医院和普通医院有什么区别？部队医院是隶属于地方部队的管理，如果发生战争，队伍在哪里，医院就得跟着在哪里，而普通医院则是归当地的卫健委等卫生部门管。真实的纪晓岚一共有几个老婆？他一生娶了一妻六妾，露水红颜更是数不胜数。人类有哪四种突变基因比中奖的几率还低？熬夜基因，一天只需要睡 4.5 个小时就够了。超级骨骼基因，骨头会变得更强壮，几乎不可能骨折。酒神基因，真正的千杯不醉。瘦人基因，怎么吃都不胖。我国每年消费多少钻石？22年我国共消费了820亿的钻石。钻石到底值不值钱？钻石是资本家最大的谎言，目前钻石探明储量25亿克拉。你知道吗？原来你和你闺蜜可以在同一个户口本上，只要户主同意，就可以准备好各项材料，按照非亲属关系以投靠的形式登记在同一个户口本上。不过目前不是每个地区都可以办理。国内最失败的教育理念：一、大的要必须让着小的；二、小的一哭全是大的错；三、别人家的孩子永远比自己家的强；四、学习不好肯定是手机造成的；五、长辈说的才有道理，孩子说的都是胡言乱语。谎言测试，出自最近评论区的热门玩法，在评论区打出说实话我，然后把跳出来的字一直摁到最后，出现的一般都是你说过的谎言。那么你打出来的是什么？